记者谢武雄桃园报道。桃园汽车客运公司今天举行模范劳工表扬，共有109位员工接受表扬，共发出303万元奖金。其中最引人瞩目的是35年无肇事奖，由年资39年司机沈锦品获奖，可获得20万元奖金。他说，无肇事的秘诀在于开车心平气和，别人超车就让他超车，不要有尬车的心态，更重要的是平日生活正常，烟酒不沾，开车时才能精神充足。沈锦品说，公司对于司机无肇事记录非常重视，除了无肇事记录奖金外，全年度无肇事记录，年终也有奖金，这部分每年可领3万多元，加上其他的福利奖金，也让司机愿意待在桃园客运。桃园客运模范劳工表扬在公司大礼堂举行，重头戏则是无肇事记录司机表扬，除35年无肇事记录可获得20万元，30年可获得10万元，25年6万元，20年 3.6 万元，服务5年、10年都可获得奖金。另服务满25年以上退休人员共17人可获得一辆金牌，总共有109人获奖，共发出奖金303万元。董事长吴运峰说，303万元奖金发的很有意义、价值。今年还有人获得35年无肇事记录，另30年及25年无肇事记录驾驶都比往年增加许多，代表驾驶在岗位上更兢兢业业，公司不怕多发奖金，毕竟随便一个车祸理赔都超过这个金额。总经理杨世勋表示，公司去年起全面调薪，桃园客运员工待遇比坊间高出许多，未来经营方向除服务第一外，劳工也是第一顺位，也感谢司机在工作岗位兢兢业业，